你谁呀？谁让你进来的啊？哎，不是，我是公司的保洁员，我进来打扫卫生，累了，这不休息一下吗？歇什么歇你啊！你个臭保洁，浑身上下臭烘烘的。姑娘，虽然我是个保洁员，但是我身上也干干净净的呀。干净什么呀？干净啊！你个臭保洁，你知道我电脑上有多少重要资料吗？你要敢给我碰一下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！你这个电脑也没有关呐，我知道你有重要的东西，我只是看了一下，我没有动它。行了，你别那么多废话了，我的房间以后不需要你打扫，你赶紧给我滚。行行了。哎，你什么意思啊你啊？姑娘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你就是有意的吧你啊？我可告诉你啊，我这个鞋子可是名牌鞋子，你得给我拿5000块钱。5000块钱？姑娘，你是不是有点过分了？怎么看，你这个鞋子也不值5000块了。你个臭保洁，你懂什么你啊？我这个鞋子可是国外名牌，你今天要是没有5000块钱，别想走。姑娘，你看能不能少一点，我一个保洁员一个月的工资也买不起这双鞋呢。拿不出来你就别想出这门。行，要不我给我儿子打个电话，叫我儿子送过来好吗？你爱给谁打给谁打，反正你把钱给我送过来就行。去去去，一边去。哎，我说你个老太婆，怎么回事啊你啊？这都这么久了，你儿子怎么还不来呀？姑娘，你耐心一点吧，我儿子可能有什么事耽误了，他一会儿就过来了。我的时间可是很宝贵的。儿子啊，就是他，刚刚我不小心踩了他的鞋，他要我赔5000块钱的。董事长，这是误会，误会，我跟你妈妈开玩笑呢。姑娘，你刚刚可不是这样讲的啊，为什么变脸变得这么快？怎么，你知道的是我妈妈之后，你的态度转变那么快啊？即便是个保洁员，你也不能这样子对待他。董事长教育的事，我以后一定会改的。改，你别改了。小杨，我听公司很多员工说你态度不好，人品不行，没想到你居然连一个保洁员都这样子对待。你不是想要钱吗？马上去财务部那里领1万块钱，赶紧给我找人，我们公司是不需要你这种人的。走吧。哎呀，董事长，这你不能赶我走呀，这可是我的饭碗。董事长，我以后一定改。要不要我叫保安啊？赶紧给我走。阿姨，走吧。董事长，